这边呢是一个剧场，只有一个女的拎着一条大狗。这剧场非常之大啊，中间不知道是表演什么节目的啊，这只是个草地。这个剧场啊，让我想到了当年的那个所谓的庞贝古城的那个剧场，因为我到庞贝去看过一次，他那个剧场也是这种啊，很简陋。然后呢，中间是有表演节目的，但是由于这个，当年的这个火山喷发呀，维苏威火山爆发嘛，把整个庞贝城都淹了，它剧场这一块基本上焚毁严重，什么都没有了，啊，俨然就是这个场景，一片草地。曹雪芹在《红楼梦》里面不有一句诗吗？对吧？这个什么，大概大意就是说，原来的宫殿再宏伟，现在也只是一片草场，一片荒芜。人生就是如此，大富大贵呀，金银呐，都是留不下的，非常的伤感。在这面呢，养狗的非常之多，你看